刚才各位同学都已经完成了基本的琴键，当你按下123就会发出哆来咪的音。如果真的要弹奏的话，按123还不如用字母。键盘上有 A S D F G H J K， 用这8个键会比较方便，因为 A S 中间的上方键盘是 W， 你这 W 就可以拿来取代这个黑键第一个，所以你可以用键盘的 W E T Y U 来取代黑色这5个键，这样就可以真正的去弹奏，会跟我们实际上的钢琴比较像。总不能你这边用123弹，等一下碰到黑键就改用滑鼠吧？那123的上方也没有比较适当的键盘可以用。好，这一部分请同学自己去调整。现在我们要做的是键盘上面标上字，让字跟我们的按键对照。假设我们还是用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来表示这个中音的哆来咪发嗦拉西到高音这个哆，那请你在造型上面琴键的下方这边打个1，在键盘上这里就出现1。同样的，在角色2这边打上一个2，可能要调整一下位置。请同学现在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都给打上去。好，假设各位同学你的8个键盘都已经把字标好了，就像荧幕上所看到的。下一步，我希望我弹1键盘按下去的时候，这个1能够变个颜色，例如说变成红色，这样让我有感觉这个键是被我按下去的那种动作的感觉。好，那这个程式怎么做呢？假设是1这个键，我在上面给它做2个造型，这个把它复制一个，原本造型1，这是造型2，造型2就把它变成红色。我现在把这个字变成红色，这样看起来就有感觉了。当我按下去的时候，就把它造型变成红色。程式码这里，当1键被按下的时候，就把造型切换到第2个造型，然后发出一个哆的音。音发完了，把造型切换成第1个造型。我们来试一下，我就按这个音，注意看，现在是黑色的，按下去就变红的，声音发完之后又变为黑色。好，同样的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都请同学练习一次，老师再讲清楚一次。先在造型这里复制，就变成了造型2。那把造型2的颜色把它改成红色，在程式码这里，就是当2按下去的时候，我的外观切换成造型2，声音发完了就切换成造型1。这样请把8个都做完，请同学自我练习。